你知道我常跟我的姐妹他们出游啊，那我常会希望说他们了解说我到底在干嘛，我开车然后有多便利。像他们说，哎，我轮流帮你开，我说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说我的车自己会开。然后我就会跟他讲说，你看我前面这个5AU 啊，你有没有看到有三个车道？然后你看前面有摩托车，然后如果是卡车，它就会变出来。然后旁边的其他四位女生说，哇，真的耶！哎，等一下我们要去哪里吃？都没有在听，真的，他们完全不 care 你是5AU 什么虚拟的什么扩增实境。没有人在意耶，这是我觉得是一般女孩子可能会觉得他们在意的是车子大不大，坐起来舒不舒服，有没有天窗，我可以自拍的时候拍起来比较漂亮。没错，真的大部分女生可能都是会这个样子。那如果说女孩子要买车的时候，如果当你遇到两位达人的话，可能这时候志熙啊还有这个奶哥啊，在女生的心中可能地位又升高了一级。通常女生买车都会去问男生的意见，因为毕竟男生都会比较懂车，机械原理也基本结构他们可能都会比较懂。志熙应该蛮常有很多女生问你说应该要买什么车比较好，对不对？这样讲怪怪的，但确实有了。然后我觉得啊，就是，我们先撇开像 Iris 那种过度懂车的女性，就一般的女生，我觉得第一个很可能都是看外形跟品牌，我觉得这是非常正常的，也大家也不用觉得女生很太务实、太现实还是怎么样，就是因为没有很懂那些东西，比如说像我们买什么。可能买家电啦、啊、什么彩妆什么的，就根本不懂，你就只能看品牌。我觉得这是非常的合理的。但是这个我觉得可以区分成两种人，一种就是他想要买一台车，跟他真的需要一台车。那我身边如果是真的需要一台车的女性朋友，她可能是上下班，她可能是通勤的使用，那她就会比较能够接受一台对她来说负担没有那么大的车。所谓负担不是金钱，可能是她的妥善率。然后或是像刚刚讲的好不好用，界面不要太复杂，那可能经济实惠一点，我觉得这个是你真的每天都会用到的女生会第一个 focus 的方向。那但是如果你是需要一台想要一台车，不一定每天都会用到它的话，那我觉得你选择范围就会多非常的多。因为在台湾的汽车市场，其实以我们的人口数来说，它算是市场很丰富的，大车小车、豪华品牌、一般品牌、电动车、燃油车大概都可以选到自己的选择。那一般就是避开特别大什么五米的那种车，女生真的停个车位都会非常困难的车型。那稍微坐高稍微高一点点的可能掀背车或 CUV， 我觉得都是非常适合女性。嗯，所以你通常会给女生这样子的建议，会觉得说在台湾来说车格比较小一点比较适合女孩子来驾乘，那个可能会比较方便一点。对，那哪个很多的女生会问你什么样的问题，他们在买车的时候？我跟你讲啊，问的都是白问啊。怎么说？因为我觉得女孩子只在乎三个东西很重要，外观外观外观，没了，就这三个。谁说？我跟你讲，我举一个实例啊、喔，有一个女性朋友就问我很多，她把她的需求都跟我讲，然后我讲来讲去，我推荐她啊、喔，大概去找一台这一个七人座的这个 SUV， 结果你知道她说什么？那个 SUV 很大很丑，那么大根本停不下去。然后我就说好，那有5+2型的这种 SUV， 结果她说哦、喔，那个很丑，那个。车那么高，你知道最后他选了什么？你知道？不知道。他选了一台保时捷的凯宴。我说那一台4.9米不够。因为他想要帅。对他。颜值第一。对，选来选去，然后好笑的是他不知道保时捷这个牌子，所以他不是懂，是因为品牌哦，他是说我觉得这台车就是很适合我。我说你知道那台车4.9米比我推荐所有车至少长10到20公分，差了一个行李箱那么长。哦，不会啊，那看起来不大。实车他跟我说不大，所以我就说，我跟你讲，长得帅的车啊，再大都说不大。对他，然后他坐进去，然后跟他讲这些功能，他说没有用，那个方向盘跟椅子就是舒服。所以我说啊，女孩子买车哦，你不用太多的建议。他看中的那一个基本上就是那一个，你也不用去说服他说，哎，这一个可能有以后保养上的问题啊，维修上的问题，或带料上的问题，或等车的问题，他才不管。最后跟他讲价钱的时候，他才会倒抽一口气，然后你怎么介绍这种车给我？没有，那是你自己选的。其实我觉得概念是这样，其实我觉得外形很重要，就第一眼的感觉。对女孩子讲感觉的，可是啊，奶哥你在讲的时候，你旁边的那个 Iris 是这样子，
他的表情是完全不太认同哎。你知道 Iris 是怎样的、啊？他是完全不认同，他是只要推一张赛车椅，他就会上去的。有没有涡轮啊？是不是手牌的？对，爱挂雷亚的对吧？最好是那个手牌。对，可是你怎么看呢？你在选车上面，或是你周围的朋友？没有，我觉得乃哥你刚刚真的误会我了，因为我就想着我以前，因为你不是女生啊，还没有就是很认真的在进入到这种赛车啊跟试车的这个时候呢，我只要那时候我开了别人的金龟车，然后人家说，哎、欸，你好适合开这台哦，然后我就开始在你知道二手市场在那边找金龟车，对，然后后来就是我开 mini 比赛，然后人家说，哦天哪，你开 mini 实在太可爱了，就是女生就是要配 mini 啊，然后我就开始认真的来啊。F56是不是要开始找一台日常代步的？我觉得外观对女生来说实在太重要，它好像就是我们平常日常穿衣服，然后这样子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配件的那种感觉，嗯、对不对？嗯，意思就是说，有人说，哎、欸、，Iris， 你今天穿得好漂亮哦，你心情就会很开心。对，对对，所以我就搭配一台就是帅车。那当然呢，我现在当然也是很注重性能啦，但是可能陆陆续续的。认识的车更多之后，我也开始考虑一下，说我的家人会不会介意哦，所以我就可能暂时先不考虑 mini 啊，或者是金龟车这样子的一个三门。那就大叔化了。我就知道，不要这样子，考量就更多了啦。对，就像我刚刚既然就开始跟他们聊到，我说，哎、欸，我最近开始看性能修理车了，就我开始会有一些为我的家人做一些考量。那我也会考虑说，这个车厂，哎、欸，它的这个评价如何啊？它妥善率怎么样？这都是女生开始会陆陆续续思考，但是外观还是很重要，真的最重要。必须重要。Iris 认同外观很重要，那 Alice 你也觉得？因为刚刚你说你觉得 Model 3的外观很时尚，对，然后甚至于内装你也觉得，因为它简约的设计你喜欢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觉得外观是你的第一首选，还是你周围的朋友跟你一样都觉得你们是属于外貌协会的？其实我觉得不要说女生好，我觉得男生其实都是会在乎外观的吧，就是毕竟每天开出去，你自己每天看，你如果喜欢它，你心情就会好。但是我觉得我有跳过那个阶段，就是去专看外观，因为我第一辆车就不是外观我觉得特别帅气的，我真的是去查它就是价值会不会落太多，不然就是如果之后转手会不会方便，然后还有它的性能故障率高不高。我觉得像 Iris 刚刚讲这些休闲车，我也会比较考虑说五年之后如果我家庭，那我后面的空间要宽敞一点。我觉得我现在已经开始注意这些东西，因为外观我觉得只要是你的，你到最后都会喜欢它。